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扎。我们今天吃号称整个顺德最贵的大排档，就是这家秋关。我们进去看一看，反正说里面道道好吃，来顺德必吃的。关键是它在顺德是算很贵的餐厅。那你们那个鸡是怎么蒸？就这样子，这样什么都不放。顺德朋友推荐我来说，你们这个鸡很。你没来吃过的，等一下你试一下哦。他说你们这里是顺德最贵的。没有。我们都去做那个食材都是新鲜，比较高档。没事，我喜欢吃最贵的。哇，这个炒肚子，我刚刚在后厨看了一下，很快，几秒钟就包好了。哇，其实分量蛮大的。现在先不管这个鸡了，鸡比较烫，这个海鲜师傅要趁热吃，要赶紧脆的。我先吃口这个蛏子啊，大蛏子，蛏子王。大不大？大的大。这个大火才炒的这样，因为那个时间要掌控的很短才可以的。对对对，刚刚就这位师傅炒的，这是是很好吃，很好吃。好吃，很甜，非常甜，很脆，真的过瘾。脆嫩鲜甜，再一点点的辣椒和豆豉，爆炒，大火爆炒。生蚝也是刚炒出来，饱满。来顺德每一天都好补啊！满足过瘾，满鲜甜香，葱姜味淡淡的，关键是有鑊气，就是海鲜带一点鑊气，真的不得了。这鑊气它又不是很大的鑊气，就那么小小的鑊气，把这种氛围感一下拉出来，用味觉的感受一下刺激出来，确实好吃。这个鸡我刚刚看了一下现杀，然后简单的就用盐码了一下味，这个真的太诱人了。它的皮很香很紧，它的肉也很紧，我喜欢吃这种紧致有口感的鲜甜味，鸡味还是很足，咬开来那种鲜甜的鸡味啊爆开来。这种紧的鸡说明这个鸡是有东西的，反正那种比较松的鸡我是不喜欢的，要么是养的时间不够，要么养的方式不对，吃起来是没有鸡味的，软的松的那种不好吃。哇，这个鱼好漂亮，没想到你们这里这个菜这么大一个，下次我要人多一点。漂亮漂亮，图片看起来蛮小的，你这个跟图片不符啊。来，我要吃鱼了，这里的菜啊。你说它粗暴吗？挺粗暴的。你说它精细吗？挺精细的。你说它豪华吗？挺豪华的。你说它朴素吗？又挺朴素的。你说它高级吗？也很高级。这个鱼真的很漂亮，皖鱼哦，这样山坑皖鱼就是在山坑水里养过的，给它瘦身了一下，把这多余的乱七八糟东西给弄掉。我们来吃一块这个鱼腹，我最喜欢吃鱼腹，油盐蒸。顺德就是油盐蒸，加酱油都是有点会生气的。哇，这块大鱼。今天真的是大鱼大肉啊！广东这边很喜欢吃皖鱼，但是他们吃的皖鱼特别的不一样。很黏，胶质感很强哇！这么胶质感强，比海鱼的胶质感还强，有点不科学啊！其实皖鱼的鱼皮啊，好的皖鱼的鱼皮也很好吃，好过瘾。好爽，跟吃饭一样。鱼饭。糯糯的，鱼皮滑滑的。你说这个油盐蒸真的是很清淡，但是它是很有滋味，深邃的滋味。一口鱼肚，你镜头没跟过来。一口美酒，买单的价格703，大家觉得如何？我觉得非常好吃。那么好了，小伙伴们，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。如果喜欢视频，记得点赞收藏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